这里其实有一个小彩蛋啊，因为好不容易可以看到，就是这里有一个可以插入的位置，就可以把我们的 Drive 跟我们的 Maha 给装上去，组成我们2022年最新的骑士 T。大家好，我是阿伦。刚拍完了 TK 系列的假面骑士呢，在当中我的那台 DX 的斗莱特龙呢，它是少了一台幻影小车的。于是我就想了，这玩具怎么能够有遗漏呢？毕竟要看就是尽量看个全套嘛。我就又整回来了一盒，连2台推进者号我都给一起收回来了。外包装方面上回简单提了，这次就不介绍了。不过这里要简单的说一个是什么呢？就是我看到蛮多人对这台车是挺感兴趣的啊。这个东西呢，我可以说一下现在的一个入手价格。如果它是个散货的话，就是只有这样的一辆车，大概是在100块钱以内，国内就能够收到。然后如果是盒装的话，差不多是200块钱以内，能收就尽快去收吧。也不知道什么时候它价格又会上来了，毕竟绝版的东西你真的不好说。把完之前一样的，先转到底部，把这个开关给打开。伴随着这样的一个声音呢，我们的斗莱特龙就已经启动完毕了。音效触发按钮在车核心部分的后面这边，这个位置呢有3个短按以及1个长按。3次短按的音效是这样子的。长按的音效是这样的。然后后面这边还有一个触发位点啊，这里虽然是用来放小车的，不过我们先来听一下它单独我用手指去触发会是什么样的音效。接下来我们来听一下放上去会有什么样的联动音效。其实我发现好像它并没有什么变化，所以说其实这个幻影小车真的是个附属品，它并不能够去联动我们的斗莱特龙。那也就是说，它应该我收一个 DX 驱动器就对了。然后像是我有看到弹幕里有在问说这里能不能去进行修改啊？其实这个地方是我觉得没有什么更改的余地的。本身像 TK 系列也就等同于我们 RKF 现在的一个大小，它的尺寸是略小于 SHF 的，所以说放上去的话是刚好非常吻合的。不过反正其实它这个东西它的一个透光性也不是很好嘛，所以说其实你放不放人物也没有什么太大的区别。然后紧接着这里呢，我们来演示一下它的一个狂野形态的玩法。首先我们需要把中间这个核心部分给它取下来，那取下来之前呢，先得把后面的2根这个东西给它抬起来，抬起来之后呢，把这个东西拔起来。拔起来之后呢，会有这样的一个取出音效啊。当然同理按下去之后呢，它也会有一个状态变身音效。在取下这个核心部分之后呢，这个核心部分它其实也是有单独玩法的，但是跟速度型不同的是呢，它这个是有2个短按跟1个长按，2次短按的音效是这样子的，然后长按的音效是这样的。回到我们斗莱特龙身上啊，把后面这个2端给它装回去之后呢，把整车进行一个360度的一个翻转。原本车的这个前轮需要进行这样子的一个360度的一个翻转，速度型的车尾就是它的车头了。然后这个时候呢，再把我们的这个中间核心部分给它放上去。会有这样子的一个狂野形态的一个音效触发，在这个状态下呢，刚刚放小车的这个位置是不会有任何音效的改变的，但是车身上的这个音效就变成了一短一长2种音效。像是前一条我所说的点赞够5000的话，我就买一个 SHF 的回来玩。那当时呢，也是有群友来跟我开了一个玩笑说，阿伦你是不是自己很想玩，所以找了个借口？5000点赞明明很容易点到的，真的是这样子吗？反正没有关系啊，该做的迟早都会做。那其实说实话，今年我有一个计划，就是我想把 SHF 假面骑士系列来一个全介绍。我的 UP 主好友呢，大鹏老师呢，他在我结婚的时候就送了我这么一个新婚礼物。眼前这一盒的 Next 里面呢，假面骑士 V3 呢，正是世界上第1盒 SHF。这里呢也是非常感谢大鹏老师啊，因为在这之前，其实我有想过说，如果网上有人能够做这样的一个内容，那真的是太好了。不过等了很久啊，就至少从我刚开始玩 SHF 到现在呢，10多年的时间啊，都没有任何一个人做过这样的一个就是全系列的介绍。有的前面有拍过一些呢，那后面也慢慢断更了，又或者说中间有几个没有去补上。所以像这个系列呢，其实我真的特别想去完成它。OK，
不扯远的，继续聊回我们的斗奶特龙。那它现在还有最后的一个形态，就是我们的技术型，同样需要把核心部分给它取下来。中间部分的拆卸呢，我们同时抓着两边大拇指向前这样施力，轻轻一推。这个就取下来了，还算是比较轻松的。取下来之后，把这个前轮翻转回我们正面的位置，利用这边这个凸起位点跟车身底下的这边的一个孔洞去进行结合。核心部分这里还有2片零件，得把这个翻折出来。翻折出来以后，底下有2个洞，对准这2个卡榫进行连接。随着技术型的音效触发呢，我们的技术形态就变身好了。在这个形态下，前面这个部分是能够进行转动把玩的。另外呢，它后面这个触发位点的音效也随之改变了。这个时候呢，也是减少成了1短1长2组音效。不管是单单中间核心部分，还是说3种形态，每一个音效都有对应上，而且都还是比较具备一个特点的。我觉得就这样子的一个 DX 玩具来说，已经算是挺好玩的了。3种形态，速度型、狂野型以及我们的这个技术型，这3个形态呢，在 SHF 上是没有办法去进行还原的。所以，即便像我上回所说的，这台车没有办法作为 SHF 版的一个平替的话，但是它却也是一个独一无二的存在。介绍完之后呢，紧接着我们来看一下这一盒由万代在2015年推出的这个推进者号，它是能够跟斗奶特龙去进行合体的啊，在我们这个盒子上面也是能够看到这一点。背后这里更是有3个角色同时搭成这样的一个状态，而且这里有标注啊，它整个装完之后全长是36厘米这样子的一个尺寸。取出包装之后有这样的一份说明书，以及红蓝各一台推进者号。这2台东西说句实话，其实它并不具备任何的一个太丰富的玩点吧，都是在它方向盘的这个位置可以进行一个左右旋转，以及说我们这个轮子都可以进行转动。那这个轮子是比斗奶特龙要更加顺滑一些的。整车比较多的使用软胶零件啊，特别是像前面这个车头部分呢，我们这个把手部分，还有说我们后面这个部分，2者均是有固定位置的组装，它只有在一侧有开口，就这时候只要把车的左边对准速度形态下后面的2个轮子，轻松的一按，它就完成了搭载。右边这里的状态也是的啊。这样轻松一组装呢，我们这个3合体的模式就合体完成了。然后在这里哦，我们把2边直接进行拆除，同样的组合模式也可以装在我们的狂野型上面。不过这2台推进者号其实它的玩法不是很多啦，我个人觉得说并没什么入手的必要啊，除非说你单纯想要还原这个状态呢，我觉得是可以去一路的。那好了，以上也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。TV 伴随的这些玩具还有挺多的，接下去我也会逐步跟大家分享介绍。如果你喜欢本期视频的话，记得长按点赞、关注、分享我的频道。那我们下期再见啦，拜拜。